是的主播在一阵鞭炮声中，屏东大同北路这间彩券行迎接开出大乐透头奖的喜悦。这次的头奖奖金高达4.85亿元，由一人独得，创下今年的最高纪录。彩券行业者掩不住心中的喜悦，第一时间得知消息后，简直不敢相信。晚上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那时候有没有吓一跳？ 有啊，我就说真的头奖真的来了，很高兴，也恭喜中奖人。但幸运儿到底是谁？一直说因为头奖奖金高，除了当地居民外，不少外地客经过时也会顺手买一张，所以不确定到底奖落谁家。而这里曾两度开出大乐透百万大红包，还贴出这间比较会中的海报。这次开出一元头奖，果然真的比较会中。以上最新主播。 我是刘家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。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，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